原标题：近期中国游客遭瑞典公务人员粗暴对待，我方严正交涉并发布提醒。近段时间以来，中国游客在瑞典被盗、被抢成多发态势，遭受了财产损失和安全威胁。近期还有中国游客遭到瑞方公务人员粗暴对待，中国外交部和驻瑞典使馆高度关注在瑞中国公民的安全与合法权益，已就此向瑞方提出严正交涉。现再次提醒在瑞典的中国公民务必提高安全意识，加强安全防范，如遇突发情况请保持镇定，在确保自身安全的前提下留妥证据，第一时间报警，并向驻瑞典使领馆寻求协助。瑞典紧急求助电话112，中国手机可直接拨打非紧急报案电话11414，中国手机拨打+46-771-14-1400，外交部全球领事保护与服务应急呼叫中心热线8610123086105991-3991，驻瑞典使馆领事保护电话+46-763383654，手机驻哥德堡总领馆领事保护电话+46-709395290，手机